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我们的升级版的这个直播声卡哈，它也可以电脑使用 ，OBS 也可以哈，还可以接电脑当一般的音效卡使用。那它有附遥控器啊，那它的特点就是说它也有怎么样支援48V换向电源，我们看最左边哈，最左边有48V换向电源的孔，然后呢还有动圈麦的插孔啊，它有动圈麦插孔，也不错。如果你需要用动圈麦也可以使用这是48换向电源，这是动圈麦孔，还有充电孔 Type C 的，那也可以接电脑，也可以接 OTG 它本身有附Type C 对 Type C 的线。那如果你要接安卓机的话，可以跟网络天空买这个转接头啊，一般的大部分的安卓OPPO 华为有 OTG 功能的手机啦都可以用 OTG 的功能。那再来就是话筒。那话筒就是一般5伏的，不需要换向电源的，就插话筒。像我们现在就是用这个不需要换向电源的一个麦就是如果你不想用麦克风，你只要想用这个耳机上的麦克风，就插耳麦孔那耳机也可以插第二个耳机。那你也可以插音响，音响就是喇叭的意思啦不过这3个其实都是耳机所以最多你可以3个耳机，3支麦克风动圈、电容跟一般5伏的然后再来呢，你就是可以看到我们这边有个乐器乐器跟伴奏其实类似的它可以加一个钢琴或者说萨克斯风进来伴奏。那有直播它最多2个直播口那你可以一个是抖音一个是浪Live 也可以那这是它背面的这个一个插孔那当然我们要充电要平常要充电，不用一直插着电那如果你插着电它有杂音的话，那麻烦你使用什么行动电源那手机记得要重开机。那如果你本身是 iPhone 的话，建议你买 iPhone 原厂的转接头那当然这边我们有很多这个特效，那特效的话我们按给大家听看那按特效的时候，这边可以按特效大小声这边有数字会变化，比如现在是10好像现在13好像这13那最大可以到16再写16 16那最后可以到00这是0那这是你就可以调我们可以调大小声，给大哥点点关注。么么哒哇！有请主持人闪亮登场。哎呦，我操，上头了！打得不错。DJ 来了，老弟。DJ In the mix. 我怎么这么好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好，那这边呢还有一个遥控器你要装电池上去呢，它就可以使用。那遥控器上面还有一些特效，除了这16个之外，还有加上一些其他的特效。那我们使用遥控器的时候呢，要对着这个声卡下面有个圆孔，在圆孔这边大家看到这圆孔，这样子它说感应才会灵敏。那我们看一下，我们听一下它。么么哒哇！给大哥点点关注。大哥，欢迎你，感谢你来我这里。谢谢你朋友。我醉了我的爱。我喜欢你。我太难了。好，那遥控器上面呢，还有一些像麦克风静音灯光也可以关掉如果你不想像我
现在灯光现在16个灯光全部关掉，灯光如果你要打开也可以按这遥控器来灯，现在灯光就全亮了。然后有原声模式比如说我们现在讲话是用原声模式，那你可以用 KTV 模式回音就出来了。那这边也可以怎么样？就喊麦模式，喊麦模式基本上低音会比较重，那专业模式等于是小的回音小回音那回音除了这个可以调之外，还可以再细调。细调的话，这个混响大小，混响就是回音还有混响的延迟这两个参数呢都是混响你比如说我们现在把它关小这边可以看这个关小，几乎是就是00。那我们回音可以慢慢开大这个是 delay 的这是 reverb 空间大小，这是 delay 延迟，所以你开到最大的时候会这样子那除了这个以外呢，这边还有个直播混响。直播混响就是说你开直播的时候在 17U 上混响可以再开大，那建议是说8啦不过我可以你要按情况你自己可以斟酌再增加一些，甚至到13都可以，13、14都可以那这边呢还有这个回音当然是可以这样调这样调。那这现在讲话就是女生模式，还有大叔男生模式男门模式看一下，还有什么？还有这个魔音模式这是男神模式，这是娃娃音，那这个是魔音模式那如果你平常不想用，你就用原声模式原声模式回来。那这边有电音电音的话按下去的话，它有各种调性它这个不是升降 key 啦是我们五线谱或吉他谱上面那个左上角的那个调性这边会闪灯有一排这电音的调性是降 D 大调呢还是A 大调，那边可以选择。那如果你还要再修它的话，还可以怎么样？把电音在这边怎么样？这是电音加强1次，这个是电音加强2次。这是电音更强，可以3次加强，这是电音3次的一般在快歌和 rap 的歌，我们比较会用那我们平常不用，所以是用原声原声模式。好，那现在呢还有什么呢？这边有监听的这个卡大小可以调，还有录音音量录音音量的话就是一般我们开到就是开大了开到16就是直播音量的意思。这个不要关，你关的话就你一关小的话观众听不到你的声音了，你一定要开到最大或几乎8、9成才是适合那这个以外呢，你还可以看到上面这个还有闪避。闪避的话就是你放音乐的时候，你讲话怎么样，伴奏就变小声伴奏会变小声。比如说我们现在把伴奏接上去那放一下伴奏伴奏进来了，大家听到伴奏进来了那我们伴奏可以调大小声那如果你按闪避的话怎么样？伴奏就会变小声这边也有闪避我们现在一讲话，伴奏就变小声了；不讲话的时候，伴奏就大声。我们一讲话，伴奏变小声，大家感觉出来了就像这样子。那闪避当然可以关掉。好，我们还看一下，这边有48伏的开关，刚刚讲过。蓝牙的话，这边48伏就是刚刚讲说，后面如果你接像铁三角啦、MXL770、990啦，或者是 AKG 的麦克风Blue 的麦克风啦，也是要48伏的时候，这个就要怎么样？48伏要打开。那蓝牙就是你伴奏你不想用怎么样？不想用这个实体线伴奏线刚刚讲直播这个它有附一些线直播线、伴奏线，还有这个 Type C 对 Type C 的 OTG 线，还有接电脑或者充电的这个 USB 线那这些的时候呢，你不想用这些线，你用蓝牙直接进伴奏也是可以。那内放的话，就是你在接电脑的时候才用到比如 OBS 你需要把这个电脑的 YouTube 的声音混到你怎样你听到的，也要录在这个 OBS 上面
哦，那这时候你内放就要打开。那消原唱的功能的话，它就是你 YouTube 上或者你伴奏进来，你想要消掉主唱的声音，但是这个功能的话不保证100%可以使用哦。那模式的话就是按键来切换啊，你现在是 KTV 模式啊，那是喊麦模式、专业模式、女神模式。哦，那这边女人模式，哦，那我们可以，就是说你可以摇遥控器，也可以由这边控。那这边还有个变调啊，其实这个就是男生跟女生变音也是在这边变的哈，其实这是意思。意思。然后这边我们把它换成原声了哈。然后这边呢还有一个这个降噪，就是环境如果很嘈杂，比如说我们现在不开降噪，哦，你会听到周围的声音有进来。那我把降噪打开，哦，你发现杂音不见了。对，杂音就是环境声音啦，但是你开降噪的时候，当然降低了周围声音，但是也会怎么样？也削弱你本身麦克风的收音的范围比较窄。哦，所以有降噪的好处，但是也有降噪的坏处。所以如果环境很吵的时候，那你可以开降噪；如果环境是安静的时候，你就可以不要开降噪了。哦，因为那个没有什么太大意义。哦，那现在你降噪全关的时候，哦，跟降噪全开，你就会感觉到这个降噪是可以降到一些环境声音没有错，但是也会消减你的高低音的哈。那我们就适当的使用就可以了。那接线的部分，我们刚刚讲就是它可以接伴奏孔，伴奏孔在这里或乐器孔接到我们的乐器或伴奏哦，你的平板啊、电脑的耳机孔哈，这一端接这里，另外一端要怎样？接电脑的耳机孔或平板的耳机孔哦，不是就是这样就可以了哦，或喇叭孔。那这个也是直播孔，你也可以像我们现在就是用直播1那来录音，那你可以用直播2，然后这另外一端就接你的手机的耳机孔哦，手机的耳机孔哦，这一端接这里，这端接耳机孔。那当然，你如果是 iPhone 的话，请你买转接头。那如果你是要 OTG 的话，你就接这边有个电脑 OTG 哦。那这样的话，你就可以怎样接这个安卓手机哦。那如果你要转换头的话，我们也有哦。那就在你们请再跟网络天空呢购买哦，就可以边直播边充电。那好，那现在我们要为大家介绍说，我们如果是另外再购买我们的 OTG 线哦，这个就是我们的另外购买 OTG 线。好，大家看一下，它一共有3个头了哈，2个 Type C 的，一个 USB 的哦。头，那如果你是 iPhone 的话，还有转接头哦 ，Type C 转这个 Lightning 的转接头。那一般的话，就是说这个 USB 线就是要让我们的手机充电的头。我们一般接铝充哦，就是豆腐头、白色豆腐头那些的。那如果有杂音哦，麻烦大家改用怎么样？不要用排线上的豆腐头铝充，改用这个优质的行动电源。避免说有杂讯发生哈，这个 USB 充电头，然后再来就是这2个 Type C 的头，那大家注意看右边这个哦，这个没有写任何标志，左边这个就写上面有很小 OTG 的英文哦 OTG。那如果是这样的话，这个右边这个就接我们的声卡的怎么样？这边有写什么？电脑跟直播，就是 OTG 孔哈，把它接上去，这样子。那另外这一端呢，就接我们的三星、OPPO 啊、小米、华为啊，就要把它接上去。那如果你是 OPPO 手机的话，麻烦大家怎样？记得把这个设定里面的其他设定的 OTG 功能要打开哦，它才会启动 OTG 功能哦，不然的话它没有办法连接成功哦。那 APP 当然也要支援 OTG 的功能了哈，手机当然也要有支援 OTG 功能才可以使用这条 OTG 线来代替一般的3.5模拟接口的线。那这样做的好处是说，我们的手机就可以怎样？可以充电，好，可以刚刚讲过，可以用这个这边接充电头，或者行动电源，那这边接我们的这个安卓机啊。那如果是苹果手机怎么办呢？苹果手机的话一样，
一样找这个有线 OTG 这个头，接着我们这边这个 Type C 母头接 Lightning 的这个头，那这个头就直接接我们的苹果手机，那这样就造成怎样，就可以直播就会成功啊。如果说它没有帮你充电这边当然是还是要去充电。如果苹果没有充电的话，这样就把大家多插拔一下多插拔等待一下，插拔一下等待一下，这个帮大家充电，这样子好。然后我们这边有个48伏的这个开关那如果你按它的话，它会有提示音48伏开跟关。那开了又分2种，一种是换向电源1跟换向电源2。那如果换向电源1的时候，它的这个麦克风的收音会比较好，那适合远距离的收音。那如果它再按一下的话，它会换向电源2，它会有提示音，那个时候麦克风的收音就变小声了，那个比较是属于怎么样近距离的收音，或者你的环境比较吵的时候，你就可以用换向电源这个48伏来做切换，找就是声音比较小的那个切断2号。那如果你觉得还是有点环境底噪化或者是杂音，你就可以怎么样开启这个降噪的门线，这个降噪门线可以开大最大可以到16，这样就可以避免这样环境的这个杂音被录进来以上就是我们对这个山水的这个音效卡的简单介绍简单介绍。那详细的使用办法和购买方式呢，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谢谢各位，谢谢各位。